布首当其冲，台东世家果园农民趁着风雨前夕赶紧修剪果树。另外，花莲瑞穗文旦因为就快进入最佳采收期，农民决定不抢收，跟老天爷赌一把。清代杨柳路径往南修，快速向西前进，预估周三从台东登陆并穿越台湾上空。气象署不排除周二会同时发布海陆警报，甚至最快周一深夜就会发布海警。未来的路径呢，其实现在已经蛮明朗的，就是朝着我们的东海岸前进。影响我们的期间其实是非常明显，落在周三、周四可能还有一些残存的水汽。天气粉专台湾台风论坛也发文表示，杨柳台风因为高海温以及有充足水汽，发展环境将逐渐改善，进一步增强成中台。降雨部分，周三这天杨柳台风最靠近台湾北部、东北部以及东部跟中南部地区要预防豪雨发生，东部以及南部山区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降雨，几乎全台有雨，预计到了周四才会转为多云的天气形态。气象署发布最新120小时台风暴风圈侵袭几率，其中包括离岛、金门县、澎湖县、绿岛都超过90%以上的几率，彰化县以及台中市等7个县市也有80%以上几率会受到影响。局部地区产生强劲的阵风，特别要留意花莲、台东地区因为它距离所谓的台风的这个眼墙是最近的一个范围里面。杨柳台风预计为全台带来丰沛雨量，各地区还是要做好防台准备，将灾损降到最低。